沁，沉静也是一种力量。李沁看起来非常利落，语气轻柔但果敢，表达自己时喜欢用第二人称你，好像要抛开主观视角，更客观地去讲述。作为女演员，从《红楼梦》的初出茅庐，到《白鹿原》的厚重质感，《如懿传》的不同寻常，再到今年《人生之路》和梦中的那片海的耳目一新，李沁的事业和影响力逐渐走向了高处。她在这次采访中更为沉静，话题的走向深入而走心。我们探讨了事业、自我实现以及能量来源，包括对生命的认知，这些对每个人都至关重要的主题。关于我是谁，想过怎样的生活，以及如何安放自我，现在的李沁有了更清晰的答案。我是谁？我是宇宙当中很渺小的一个人，我是来好好体验的，做好我力所能及的事情。不久前，李沁去了一趟西藏，第一次站在白墙红顶前，他为眼前的雄伟震慑，担心自己爬不上去，沿着白色石阶一步步向上，半个小时也爬了上去，触摸古老的建筑，远眺拉萨全城，色彩斑斓又庄严肃穆。还有翻过了那根拉崖口，看到了美丽的纳木错湖，感觉更像海，纯净的蓝色像是天堂的颜色。很多鸟，海鸥、赤麻鸭、斑头雁在头顶盘旋，抬头还可以远观面青唐古拉山。这次旅途，李沁也是大饱口福。6月到9月是灵芝和野生松茸最好的季节，吃松茸菌汤火锅或松茸刺身，生的松茸切成片，蘸着芥末和酱油直接吃，低卡又美味。这些和日常生活完全不同，因为在高原还要不断战胜高反。李沁把话头落下，不要因为害怕高反就不去，对吧？除了见自己，李沁希望去见天地。7月，他有了一次半工作的巴黎之旅，在塞纳河畔，夏日阳光和绿荫交织的光影浓郁，时间变得缓慢，他感受到一种小小的轻松感，哪怕就是2个好朋友在河边喝2罐从超市买来的啤酒，一待一下午，聊聊天，抓住生活中的小美好，感觉也很自由。这对他很有触动，这种快乐其实随处可见，需要用心去感受和捕捉。我觉得还是更专注和享受当下。他在闲暇时会去京郊露营，跟几个好朋友开车，带着零食和烧烤的东西，像小时候春游一样，在草地上放空一下。不一样的地方带来不一样的感受，而自然的力量让李沁觉得更为震撼。比如在青藏高原，他直接体会到，当你看到那些大山川、河流，就觉得我真的是宇宙当中很渺小的一份子。哪怕一次小小的旅行也有不一样的意义。旅行对我的意义，见山见海见世界见自己，多去看一看外面的世界，对自己的感触也好，心灵洗涤也好，都是有很大帮助的。还是要让自己更开阔一些，见过天地，更见自己。关于我是谁，我想要什么，走着走着答案就清晰了，时间会给你答案的。但对于所谓的清晰，他持保留态度，只是现阶段清晰，人生的不同阶段总会有变化。但好消息就是最近几年我会比较坚定。最近几年比较坚定，是因为李沁觉得，只有在你很认真做事情的时候，才会有一些意外之喜。不要先去设定做了会得到什么，而是你要先去做，先专注去演好你的每一个角色，日积月累，自然而然就会开花结果。这看上去有点鸡汤，但接受自然而然不是谁都能拥有的智慧。目前他正在拍摄的《庆余年2》备受期待。时隔5年再演林婉儿，李沁说久别重逢，这是他入行以来第一部有第2季的戏。相比以前，这次不管是对角色还是对同组演员的情感浓度都不一样了。相比第一次创造林婉儿，这一次李沁不是去找从前的感觉，因为人物本身在时间流逝中就有着成长和递进。而5年过去，演员们都有了各自的成长，从青涩到成熟，
在聚首更加信任，彼此也更有安全感。很多时候都不用去交流，不用再去寻找或铺垫，演着演着，瞬间就进入了曾经的一些感受，那就是默契。关于第二季将带来的惊喜，他谨慎地透露说，原班人马已经很惊喜了，人物基调是一致的，剧情会有推进。2023年李沁播出的大戏《人生之路》和《梦中的那片海》都是现实主义、偏年代感的戏，在社交媒体上多次登上热搜，备受关注，当然也更具考验。这两部戏拍的都不容易，《人生之路》里，从酒店到拍摄地路不好走，几乎都是坐拖拉机。在《梦中的那片海》里，李沁近乎素颜，30而立。在这个最好的年纪，随着演技成熟，有颇具感染力的作品呈现，外界关注李沁是不是在特意转型，他说反而不是。梦中的那片海的童小梅为李沁迎来了好评，很多评论说她和这个内向坚韧的女孩气质契合，让人很有代入感。童小梅的内敛坚韧，某种程度上也是李沁的特质。她对做医生、爱情和人生方向的选择都很坚定，是内心很清楚自己要什么的一个女性。李沁认同的正是这种坚定。巧珍是一种类型，后面还会有其他的类型。这样的角色可遇不可求，一生中能够遇到几个非常不错的角色，所以无法去做预测。她已足够自洽，只有坚定地往下走，哪怕并不能一直如愿，终究还是可能会有意外之喜的。就顺着这样的心境，你就去生活，去往下走。李沁是一个倔强、强大的人，跟着你的心走就好了。你喜欢的角色，你觉得不错的戏，比较好做选择。生活中的小事，比如选哪个颜色，他最后都是一买了之。李沁认为最难的选择是选择做演员，那关乎人生方向，充满冒险。当你选择的时候，要为你的决定去负责，选择了就没有回头路了。你要想清楚，可能会遇见很多的挫折、困难，你要毅然坚持往下走，这个很重要。也就是说，沉没成本未知且巨大，而一路堪称顺利。他发现自己喜欢演戏，因为每创造一个不同的角色，每一次都是不同的氛围，有新鲜感，有挑战，也有突破。剧组生活让他学会了倒头就睡。职业对他性格的考验远不止睡眠或安排行程，而是性格更有韧劲儿。跟其他职业比，演员不太循规蹈矩，我们是不停地被重新凝聚，又重新打破，比较有不安定感，所以内心要更加的强大，给自己足够的安全感，学会独处。戏和现实其实有着泾渭分明的界限，杀青的那一刻就意味着戏结束了。关于那一刻的感受，没有办法给你形容的。你每天都在故事里，都是故事里的人，每天见到的都是你的同事。有些戏拍半年或者8个月，多多少少在你的身上会留下一些印记。他还是打了一个比方，你跟爸妈相处很长时间，本来妈妈每天早上会给你做早饭，突然有一天你离开了家，起床后发现没有人给你做早饭了，就是这种感受。除了情感上的割舍，还有精力上的疲累。演完之后有那种掏空的感觉，需要有一段时间去调整和休息，无法在瞬间进入到下一部戏。他去运动，去旅行，或者在家宅着睡觉、看剧、吃东西，只想放松一点。至于观察生活，真实的体验当下就好了，你就去融入，该逛街逛街，该去旅行旅行。这种很放松的状态，本身就是清空和吸收的过程。随遇而安，自然而然的样子是最好的。他对生命的理解，也是感受和体会，时刻专注于内心和当下，安静地坐着，沉浸其中，沉静也是一种力量。等走到镜头前，李沁依然是沉静的。她穿着复古大衣，戴着贝雷帽，五官干净娇俏，目光有神。
当他歪着脑袋，大衣的领子翻上来，抱着双臂，穷穷竭力，有了明灵的意味。比起所谓的强大，他更愿意强调自我的渺小，因为我们本来就很渺小。变强大的地方是内心的能量，对很多东西更坚定之后，会越来越强大。人只能做自己，当演员要内心强大，其实每个人都需要有自己的态度。当戏播的时候，他坦然承受所有目光，无愧于心就好。星星消息：什么能让你柔软，以及你内心孩子气的一面有哪些？李沁：只要是对方比较真诚，就可以打动我。出去玩的时候，就像小朋友放暑假一样，比较孩子气。到达目的地的那一刻，我会很开心。星星消息：这个夏天你最开心是什么？李沁：最让我高兴的事就是工作节奏，生活和工作互相协调得很好。星星消息：最近你喜欢怎样的穿搭？复古单品有什么？李沁：舒适随意，比如 T 恤短裤；复古单品比如大一点的耳环，让整个人有一两个重点，会有不一样的感觉。星星消息：你有一柜子的耳环吗？李沁：有一柜子的帽子。我喜欢鸭舌帽、渔夫帽，方便轻松上阵，出门不用化妆，直接一戴就可以。贝雷帽则比较复古，适合在工作中戴。星星消息：我们这次拍摄致敬经典电影，哪些经典电影给你创作的灵感？李沁：对我影响很深的有《肖申克的救赎》，会去经典电影里看一些元素，平常也时不时翻出来看一看。星星消息：最近有哪些电影你想推荐给读者？李沁：看《碟中谍7》的时候看了一些幕后花絮，飞车特效真的太厉害了。有一个镜头是开摩托车从一个山崖上面跳伞，为一个镜头要练很久，我感觉很棒。